也好玩。这个好玩，这个好玩啊！哪里好玩？十倍。包括现在里面也有很多很多那种抓娃娃机，但是那有的会抓不到，抓不到的很多。但是我们也在策划为什么不弄一个真人的抓娃娃？普通的抓娃娃机玩过，从来没抓到过。那个抓娃娃机感觉有点难度，那个太坑了，不能玩。